是黄委员长，部长你早，我想还是简短请问啊，50条12的部分、啊、是。今天其实您来这里，我们的这个法案说是要保护纳税人，纳税人要做一个纳税人保护专章。对。但是看在50条之2的部分呢、啊，我们只看到了政府便宜行事、啊，假保护，真剥削。没有，前面都是保护的、啊，这只是例外的、啊、这个就不得了了，这就例外的例外的东西啊，这个就不得了。只有这样子一个方式，你把例外的东西拿掉，才能够让前面的那个获得保护、啊。你把例外的东西拿掉。才能够叫做真正的落实保护。我们为了要处理3999%，那就是你们要便宜行事嘛。1/3的这个部分，你说3000万件啊？是。3000万件，事实上，哎，那你说有争议是28万件啊？这个是罚还的部分。对，罚还的部分。刚才讲那个1万件那个是。那3000万件，其实大多数人都是。都没有争议嘛，都没有争议、啊，都没有争议嘛，所以你不能从那没有争议的算，你是应该从28万件里面的1万件嘛。所以我们对那因为没有争议还是有了，就是说前面做保护、做比例原则、做透明原则。你怎么不说你把那个门槛定得很高，所以纳税人自认倒霉就乖乖去交了。不会啦，我们是越做越好嘛。事实上这个越做越好，可是你们法律越修越不能够苦民所苦了。不会，我们这就是解决民众之苦啊。解决民众，把人家拍卖掉，再解决民众之苦哦。那这个也是例外的问题啊。解决的方式还是真特别。反过来讲，假定我们不做这种事情，社会大众也会责难财政部啊。为什么不去查？为什么不去做？也会查、啊、做啊，就法院国家提供一定的诉讼程序啊。对啊对啊，那你要走那个诉讼程序，你干嘛强制拍卖人家的东西？这个也强制拍卖也是做法定确定之后才做处理的事情呢、啊。在行政救济之中、啊、基本上我们在行政救济终结前免予强制执行的规定，你把人家删除掉了嘛。对，那所以说意思是说国家可以在行政救济程序终结前你就给予强制执行。嗯，这样逻辑是这样子啊。所以你把那个免予强制执行的东西拿掉，就是得予强制执行。这个跟委员报告，那不就这样子吗？你还我们在目前相关的本税的部分，它就是这样的运作嘛，它是让我们的税收才能够如期的来处理。这个、不需要这样子的，我觉得。马总统说的，意外的，吴院长揭示的。哦，说要这个这个不冲突，纹身救苦，我们就是为了确保那些问题，他必须采一些例外的措施、啊哦。你把人家的房子拍卖掉到苦民所苦，叫确保苦民所苦，是不是、啊？这个是例外中的例外嘛？真的讲起来，真的对你有利的就说是例外，对你不利对你不利就说例外，对你有利的就说这个、啊。因为事实是这样子啊，事实上就是这样子、啊、事实，您的认知的事实跟大多数民众认知的事实有时候不一定。不会啦，这也是少数的少数了，少数的少数。另外一个问题，说到苦民所苦，请问您，我们要解民所苦啊，解民所苦。好，没关系，苦民所苦还不够，还不够了，要解民所苦。马总统说了还不够，你要解民所苦，没关系。营所税啊，到底要不要降到？有没有规划要降到20%？目前已经在法律已经通过了，明年1月1日营所税好从25%降到20%啊。营所税降低，受益最多的是中大型企业，比较影响比较大。盈利事业单位都有影响啊。小型的企业它本身的缴的税的钱，好从25%降到20%，它影响比较没有那么大。不，这个边际效用是很大的，我们不能看说是大小，对不对？好了，每个人所得不一样。那为什么？边际效用都很大。为什么是大家在意的？哈，很多人很多升斗小民在意的这个所谓的机车的货物税的问题。是，财政部的立场是一点都不让，不是不让，你说我们已经让了一年啦，差别在21年的机车苛征量，可能您的估计是炒20亿，但事实上，因为销售的增加，因为这个单价的提高所减少的部分呢、啊，可能不到20亿，可是您一点都不让。可是对于营所税的部分，你让的那么快，这个我想这个、这完全是两回事情。我们今天机车，我们肯定鼓励越买越多，对节能减碳的政策正好相反、啊。拜托，你是五期环保正好相反、啊。五期环保，你把旧的车子排，我请问你，你就算你这个东西取这个东西的优惠取消啊，那现在骑的旧车、骑的乌贼车的圣斗小民，他没钱换车的圣斗小民，他会换吗？不，这个就我说那天也报告了，啊、我们现在那你不换，他就严格取缔，就开单，然后就去。那民众，你愿意见到民众有这样子的一个情形吗？我觉得其实哈、哦，这个政策当然是我同意您说，政府可以寻求其他的补助的工具。
我们也建议说，民众如果这个需要，去用其他的政策工具。但是这个政策工具也是一环呐、啊。对，所以我们已经有做了一部分嘛。所以我们现在说，院里面对整个机车、汽车的产业政策正明朗化之后，我们税怎么来配套？汽车我不讲嘛，汽车已经改变了嘛，整个那个市场的状况已经改变，因为而且购买汽车的消费者的民众跟购买机车的消费者的民众啊，其实不完全一样。当然，对不对？另外一个问题。请问您是复改会，您是复改会的执行秘书？不是，我是委员。委员 ，OK， 好。复改会常常都是您代理主席啦，哦，因为有时候副院长不在，基本上都是副院长主持。对，基本上啦，大多数有时候他副院长不在，大多数是您来主持。那在这个情况下，您可以告诉我为什么这段时间都没有开复改会？基本上我们现在是要把复改会的功能把它放摆一边。还是认为说复改会常常出包，替你们行政单位带来麻烦？应该不是啊，我想委员那原因是什么？复改会它是一个任务编组的，它只是说借这个机会来产生这样一个沟通的平台。那他已经达成阶段性的任务了吗？还没有，我们希望到年底它可以告一个段落。那目前还有几个议题还在由这个、那为什么这段时间从十月中到现在都不开？没有，我们十一月才有开。十一月不开。到十二月，因为剩下那几个议题、就是、到选前不开是什么意思？应该也不是这样讲，就是我们剩下那几个议题，像能源税的问题，像这个整体这个影响评估的问题，没有、啊、相关的学者专家，没有啊，因为有人说选前不开，真的选前就不开。不然这个单他要怎么讲，我们不能够限制他们，但是行政单我们要主导、啊。好了，那你如果十二月六号之后开始开、啊，那你的理由在哪里？就是研究了大概告一个段落了嘛，就选举过了，研究的结果大概告一个段落了。第二个相关的学者们、学者专家的时间，有几位学者他们不是这样看法，他们的期中报告都做好了，等着开呢。不，这个东西说真的，不管怎么讲，社会大众的指教我们，因为这个开不开是掌握在行政部门的手里。是。好，行政部门做这样的决定，因为我们行政部门，如果说复改会行政部门要开。委员出席不踊跃，好，大家都不想开，那你可以说是这个委员本身对于复改会的议题，他的参与度高或低是可受公平。是，但是如果复改会本身的这个行政跟幕僚作业啊，是都作业运作不开，那责任在你们这边。这个不应该这样子来讲，因为行政任何东西到最后是行政部门要负责嘛。那什么时候开，什么时候来处理，我们当然选择最好的嘛。什么叫最好的时间呢？对，现在不是最好的时机吗？就是看他研究报告出来了没有，学者专家的时间。至少我了解，这有两个议题在。上次出来是没有错，但是很多学者还有意见，他再去做后续的研究啊，那个研究还没有出来、啊。所以重点是你们的考量，不是学者的考量。一直在这个研究中嘛。啊，你如果说研究，那本来所有的议题，这所有的人都在一直研究中啊，没有错、啊。就是开会，大家把不同的意见提出来，才可以继续处理啊。对呀、啊。你开会都不开，因为你要选举，因为你怕说复改会丢出一些议题来，有时候会引起民众的不安，或引起像能源税、像营业税，这个早上才讲了，复改会定案了，不是定案的，就初步的结论做出来，下午院长说，哎，没有这回事。你怕避免再造成这样的问题，也不是这样讲，这东西就是这样讲。好，那你告诉我，你讲了营业税，你所讲的营业税，然后接下来院长就才是缓办。跟委员报告这个能源税好了哈，这怎么解释？基本上就是三件事情嘛，能源税、营业税、里面的环境税，还有这个温室气体的这种税，是不是？那这三种如何去做搭配，牵涉能源政策。所以上次的结论很清楚啊，非税的措施要先有一个整体的规划，对，然后税的措施但是有结论啊，政府那时候有一个初步的结论啊，朱副院长、环保署、交通部，您的上司朱副院长也宣布啦，是，可是您的上司的上司院长马上说不实施。也不是讲不实施，没有这样讲啊、哦，马上一巴掌打下来，因为法案还没有出来啊，为了避免这样的冲突一再发生，因为能够即使是要实施，所以在选前不开法也要到立法院审议通过之后才能执行，这是当然啊，但行政部门的立场、啊、至少复改会的结论我们依据有一定的会议后续有一定的代表性目标嘛，在做后续的研究、嗯、啊，您记不记得是上次营业税的部分在总质询的时候是您前一天礼拜四才在财政委会做出这个政治上的一个决定，第二天礼拜五，哦，
这个院会总质询，院长马上有不同的裁示。他不是裁，他讲的没有错，就是说景气不好的时候，我们不可能加税嘛，这是讲的很事实。可是你那时候没有讲这三书吗？我们那时候讲是讲未来，这个是未来，明天也是未来，明年也是未来，这个、十年后也是未来。这个大家认知上有差异，所以你认知的未来跟院长认知的未来有点不一样。我们的认知一定是在景气好了，大家消费能力高了，自然而然来谈到那个加税的措施才有机会嘛。可是那天在委员会里面，你不是这样讲的嘛？怎么会不是这样讲？我们都是这样讲的。我们不可能说我明天就加税，不可能嘛，是不对？这一定要通过修法的程序。我告诉你，在那个当下哈、哦，不会啦，我们是替你抱屈的啦，没有啦。但是重点是你自己还把这个问题自己把它复杂化，不会啦，我觉得其实不对了。谢谢、啊。我同意、哎，我也建议复改会哈、哦，在复改会的层次，大家能了解复改会的层，那他能够做决定，你要尊重专家，没有尊重学者。那如果行政当中有不同的考量，也要清楚揭示，那就 OK 了啦。对，没有错。好，谢谢部长。谢谢委员。